就被大家知道了。但其实在更早之前呢，他就曾加入君临地临时政府，为了设计出资讯透明化以便公民协作的系统。在学运结束后呢，他也曾担任顾问，协助建立立陶宛线上法案讨论平台。听完我说的这些，那你们回想起政委曾经有做过一些什么特别的事吗？啊，我想起来了，在2016年呢，政委入阁，负责督导数位经济以及开放政府的发展。在他任内的这段期间，他曾参与数次的国际会议，其中最为轰动也最为人所知的，就是2017年年底，联合国网际网络治理论坛中，他利用 AI 小型机器人进入到联合国会议，让台湾首次在国际会议上发言哦。还有在今年的2月以及3月，他也参加了世界城市论坛以及的公知会研讨会。不过除了这些，是不是这个月还有什么重大的新闻啊？没错，最近呢最被广为讨论的还有这个月新版本报税系统的上路。那这项重大事件呢，是体现了政委长期推动的开放政府的概念。从一开始的民众网络提案，到后来由政委主持与专家学者及民众展开多次协作会议，一直到最后实行，这一连串的过程是推动开放政府非常重要的里程碑哦。好，那相信大家从刚刚我们的介绍中可以知道，政委致力于开放政府、采纳公民意见以及数位科技的发展，还有社会创新的理念。那待会大家可以根据这些方向，或是你想了解的议题，在待会的讲座时间多多利用线上提问哦。那么现在讲座即将开始，那么现在同学们还有各位贵宾以及老师都可以拿出手机准备好了哦。那么现在有请我们今天的主讲者唐凤政委上台进行分享。数位科技有个好处，就是说如果是我现在拿起麦克风大家才问问题的话，其实时间已经过去半小时了。但是呢，在这半小时里面呢，你看大家已经问了77个问题，然后这77个问题呢真是五花八门啊，什么都有，而且在底下大家都已经开始聊开了，包含是 PPT 还是 PPT。 所有这些部分呢，这个根本不需要等我啊，大家都已经可以开始讨论。那这样有什么好处呢？这个好处就是说我们可以很善用大家彼此的时间，因为如果现在大家是轮流发问的话，我们根本不知道说大家关心的问题是哪些。但是呢，在网络上有一个大家都用得很熟的机制，叫做按赞的机制。所以当你看到一个问题你觉得好，你也想要听到回答的时候，你就按赞就可以了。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呢，我们今天的时间结构就是从现在开始一个半小时的时间，我本来完全没有准备任何一定要讲的 PowerPoint， 我就是以大家所讲的这些题目，那最多人想我回答的，好比方说这位狗狗船长，他说这个为什么文组在网络上，例如 PPT 这个已经被纠正了，对，一直被李组针对表情符号，文组对 AI 科技的发展是否真的都没有贡献？像这样子一个问题，我们就发现说，哎，有51个人都想要听到回答。这样意思就是说，我一旦讨论了这个问题之后，我就等于是照顾到51位朋友的这个需求。这样子的话，比起大家轮流拿麦克风发言，可以说是非常节省大家的时间。然后在这个过程里面，任何时候大家想要追问啊，或有任何额外的讨论，除了按赞之外，也可以随时在底下这样子提出来。那当然，如果一个半小时之内我们把所有的问题都回答完了，那我们就提早结束。不过这种事情从来没有发生过嘛，所以我觉得这次大概也不会发生。好，那这个在底下最新的会一直出现了，所以呢，我们就可以选择各个不同的方向。像这位朋友认为说，我跟某个乐团这个长得相当像，也感谢这位朋友的贡献。好，所以呢，
我觉得这是很好的，就是说我们一方面有大家最想要听到的，但是另外一方面有大家最心想到的，这两个部分互相平衡，我觉得是相当的好。我自己也是非常喜欢看电竞嘛，但是 anyway， 我们先从大家想要和我回答的先回答起。有64位朋友们问说文组这个被李组针对啊，我自己呢在这个方面呢可以说是完全不选边站的，因为我国中二年级14岁的时候我就辍学了，哎，我从来没有选过组，所以呢我既不是文组也不是理组，我就去创业了。然后创业之后呢，我回来选修的这个课程呢，不但有这个商学的课程，有哲学的课程，也有文学理学的课程。对我来讲，这些学院啊，这些学习啊，是有点像天上的星星，好像被编成一些星座，那些就是方便人记忆。但是当我想要做什么研究啊，比方我想要学网络社会学的时候，现在任何一个学门的东西我都可以拿来当做我研究的一个材料，等于是说自己有自己的方向，然后就可以自己有自己的星座。其实像这样子的一种想法，在我当年当然它是一个比较激进的一个态度，但是在现在其实这已经是大学所谓的跨学门跨域，甚至未来大学都可以念10年了啊，就是说你需要大学的什么部分就把大学当做一个资源来运用。所以未来我想文理组的这个分别呢会越来越小，不过那个是在未来了。在现在呢，在网络上面还是常常文理组之间呢互相这个看不顺眼。我自己在入阁之前，我有长达6年的时间跟苹果公司合作，去开发 Siri 这样子一套软体。Siri 这套软体并不是苹果写的，是苹果买进来的。但是苹果买进来的时候，它是会讲英文，那它是完全不会讲各国的语言，然后呢也很没有幽默感。那我们在苹果征人的时候，大家就会发现说，苹果征的是什么呢？征的是诗人。为什么是诗人呢？因为诗人是很擅长在一小段的这个对话框里面，他可能只有10几个、20个字的这个过程里面，就很能够很清楚的让人带领到一个他想象的一个我们叫 vision， 就是他看到一个状态里面，或者是说诗人可以巧妙的去运用文字，让大家在看到 Siri 这个说话的时候呢，他可以比较放宽这个心胸，他觉得说，哎，我在跟一个真的人讲话，而不是好像是跟一个搜寻引擎或者是一个很机械化的东西讲话。所以我现在的想法就是说，我们当科技越靠近人的时候，他跟人互动越多的时候，他就越需要这些人文方面的这些工作。当他越不靠近人，越是这什么演算法、压缩法啊这种完全是靠近硬体的、靠近机器的这个部分的时候，当然呢，他就比较不需要这个人文的关怀。但是呢，随着科技的进步，我们越底层的这些东西，我们有一个概念叫做 abstraction， 就是叫做抽象化，这些东西都会抽象到变成像乐高积木一样。如果大家有学过 Scratch 这个语言的话，它就把连写程式这件事情都变成像排积木一样，你把积木排一排，哎，它就会动了。所以所有我们这些在理组的这些最基础的东西呢，随着时间过去，它就是越来越会变成像是你在字典里面随便挑一些字来组合就可以。但是要怎么组合这些事情，怎么样去了解人的需求，怎么样跟人互动，怎么样达到价值上面的共好，所有这些人文的这些东西呢，我觉得随着时间过去只会越来越重要。因为这些东西是没有办法被自动化的，这些东西是需要你自己的生命经验去跟别人的生命经验加以结合。所以我觉得科技的发展目前当然各组都有贡献，但是呢理组的贡献它会越来越被 abstract 掉，但是文组的贡献呢，它就会越来越进入这个社会里面。我们待会叫做社会创新的这样一个概念，就是你只要能够结合足够多的人的需求，科技就会为我们的这个社会服务，而不是社会好像硬要去 fit 到这个技术里面。那我想这些东西呢，都是学习人文的朋友们呢要这个进一步有贡献的部分。即使是所谓的理组的朋友们，接下来我想这种跨学门人文的这个精神啊、对话啊，尤其 AI 相关的伦理啊等等这些部分，大概都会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随着时间只会越来越重要，但是文理组中间的界限呢，应该也会越来越消失哈。那有60位朋友想要知道说，请问最想要给现在大学生怎么样子的建议？我的建议是说，如果有人要你这个培养竞争力的话，哈，尽量不要理他，就是说，不要理他。为什么这样子呢？是因为我们现在随着这个各个领域之间啊，这个每一个领域之前为什么会叫一个领域？大概就是它有一套研究方法、一些研究设备、一种想事情的世界观等等。但是呢，现在随着自动化，我们所有的各个不同的领域呢，我们都发现说，哎，你在这边的成果，那边也可以使用；这边的创新，那边也可以使用。有些人写了一些程式，去玩什么古老的 Amiga 的电动，或者去下围棋，
但是这些东西跑去医疗判断的时候，也可以使用。我的意思是说，在每个学门之间的这个分野，随着现在的创新是越来越不重要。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那些平常教竞争力的，他是在以前的所谓技能导向的这样一个想法，这样想法就是说，哦，世界上可能只有7种主要的学科，可能只有15种主要的技能，你要挑一个适合你的兴趣的技能，那这个技能上面呢，好像赛跑一样嘛，你挑了一个跑道，然后呢就起跑，然后呢跑得赢的前3名呢可能就很厉害，然后呢第4名以后呢可能就是乳蛇什么之类的，这样子一种对于竞争力的这样一种论述。那这样一种论述非常的危险，因为第一个现在跑道每天都在变化，就是说每一个人的方向呢，事实上你这样跑一跑之后，说不定你这个跑道马上被人工智慧就取代了，你就可以去做别的事情。那二方面呢，是说我们现在更看重的是在不同跑道上面怎么结合在一起的一个价值。所以我弟弟啊，唐宗浩，他是做那个在家自学的家长，他去教那些家长怎么教自己的小孩，所以他就有一句名言，他就跟这个他的家长说啊，只要你告诉小孩说，当人家在预备起跑的时候，你要怎么样不要输在起跑线上呢，你就转身跑自己的方向开始跑，你就赢在起跑线上，而且永远永远你就赢在起跑线上，而且没有人跑你的方向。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在这个过程里面，这个自发就是自己去挑出自己的这个方向，永远是比所谓的竞争力，就是在现有的方向里面你试着去打倒别人，或你试着去赢过别人要来的有意义。那等到你跑出一个自己的方向之后，你再去做一些策略的结盟，你再去做一些我们叫做协作合作 collaboration 的这个能力，这个能力你找到，哎，在这个国际上面，或者这个社会上面，在这个分工里面，你找到一个你独特的位置之后，从那个时候开始，你整个团队或者你整个这个公司或整个合作社，那个时候才有竞争力。但是那个竞争力是在你已经组队了的时候，而不是个人的时候。所以我觉得个人的竞争力的这个概念在未来可能越来越不重要，那越来越重要的就是你要怎么样，你有自己你的方向，你的价值主张，还有你跟别人的价值要怎么样互相结合，这个合作协作的这个能力我觉得会越来越重要。那这是我主要想要给的一个建言哈。有位朋友说，台湾刚经历了499之乱，可不可以谈一下关于未来 5G 的趋势，速度会不会比现在快，是否可以让 8K UHD 的影片都可以跑得动，非常好的问题。我想当然 5G 的速度会比 4G 要来得快，如果它比 4G 慢的话，我们大概是不会去开发它。但是到底是快到什么程度呢？其实跟刚刚报告，就是说我们现在的 4G， 如果你单纯看速度的话，它其实已经可以满足大家大部分的需求。如果我们是做这个影像的话，4G 跟3G 最大的差别就是说 4G 你可以到 1080p 以上的这个串流，那你以前用 3G 的时候可能只能用 720p 或者 540p。 那这个呢，所谓的 720-540 听起来好像是一些抽象的数字，但是呢它有一个很重要的差别，就是你看不看得清楚对方的细微的表情。如果呢在以前 540p 720p 的时候呢，大部分你只看到对方的轮廓，那剩下的部分他到底有没有注意在你身上，他到底有没有目前觉得无聊，还是觉得高兴，还是觉得兴奋，这些呢都看不到，这个叫 micro expression。 那人呢隔着网络，你又是看到一个不是你很熟的人，你可能第一次见面的人，如果你只能用这种比较模糊的方法看到，频宽比较低的话呢，人的脑里面就会做一件事情叫做脑补。脑补呢非常的补，脑补大补啊，脑补是最补的。但是脑补虽然这么补，但是补上去的东西呢都是你自己的投射。什么叫投射呢？就是说你脑里本来就已经期待它的东西，这跟它实际的状况有没有一样呢，大概是不一样的。所以呢随着越来越脑补，往往就会出现各种各样的情况，就是说你在网络上你觉得哎好像讲得非常的顺利，非常的通，但是事实上并没有达到有效的沟通的情况。但是如果我们现在透过视讯，好像把2-3个会议室接在一起，但是我们能够透过 1080p 以上慢慢把大家的细微的表情都看得到的话，这样才比较有可能建立人跟人之间比较长期的这种合作或者友谊或者这种关系。不然的话呢，它还是在一个这个二次元的一个世界里面。当然二次元呢我是绝对不敢批评的，但是我想是说人跟人之间真实的关系嘛，可能是跟二次元它是比较一种欣赏的比较萌的这种关系嘛，大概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4G是有其意义。那 5G 它跟 4G 的差别不是只是在画质的提升上，5G 最主要呢是它的 latency， 就是说它的延迟。我们在现在 4G 连线的时候，常常会发现说，哎，你到一个某个直播台，一个 YouTuber 啊，或怎么样，你打一个问题过去，其实呢，他马上就看到，因为是文字嘛。
但是呢，他讲一句话来回答你的时候，你常常要等个5秒钟，对不对？你或者要等个10秒钟，你才真的看到他的这个回应。哎，这样子感觉就不是很好，因为这样就不是一个即时互动的感觉。那5G 这个技术最主要的就是说，即使你在高速的移动中，你在汽车上，你在甚至高铁上，它都可以几乎完全没有延迟。从你这个讲出一句话有一个表情，到对方接受到这句话是个表情，它中间可以是不到1秒的这个差别，甚至不到半秒的差别。那这个时候的应用呢，就会更多，而不是说像现在好像是你在看 YouTuber 的时候，大家打字觉得很及时，但是看影像觉得还是有一小段 delay。所以5G 最主要的应用，它是在这种低延迟或几乎没有延迟的情况下去进行应用。那这一部分呢，我们应该会在明年去把5G 所需要的这个频谱啊、频宽啊，大概都把它规划好，然后呢，可能就在后年吧，明年年底或后年，慢慢就可以开始 roll out 这个5G 的应用。所以大家如果现在要去想5G 的应用的话，就是往低延迟的方向去想。我自己呢，在马德里曾经有过这样一个试验，就是说他们在那边有个黑客松，一个工作坊，为期2个礼拜。那我在第一个礼拜，我不是人过去，他们做了一台机器人，叫做 Galatia， 这个名字取得非常的好。Galatia 这个机器人呢，它就是一个 VR 的一个机器人，它上面呢不但有我的表情，而且有一个360的一个摄影机。所以呢，我在台湾的时候，我戴一个 VR 的头盔，我就可以呢，怎么讲呢？我可以原地转头，我都可以马上看到大家的目前的状况。我不需要等一般的机器人，它要转一下，我还要看一下，转一下，我要看一下。它是全部360的讯息全部都传回台湾。当然，目前当时我们的做法是用 WiFi， 然后用光纤呢，当然就不是没有办法放生到这个野地里面。那个因为目前4G还没有办法那么低的延迟。可是，在这个情况底下，我过了一个礼拜之后，我飞去马德里，他们就觉得说，哎，这是同一个人，他只是从细作的身体换成碳作的身体。但是呢，大家的这个互动啊、记忆啊，我在他们这边走来走去啊，这个完全都是保持的。所以就是说，在未来这个分身啊这个概念，我觉得在5G 的时代，你就不是只是能在会议厅有 WiFi、有高速网光线的地方走来走去，你就可以到了野外，到了任何只要能够收到无线讯号的地方，大概都可以有这种你分身到外面的这个看法。唯一的限制当然就是只有光速的限制。所以这个影片不要把它想成单向的，把它想成双向的会比较好。有62位朋友想要知道说，有位 Claude 他的这个询问说，在 AI 兴起的未来啊，我觉得年轻人需要具备什么样的条件、什么样的才能，在未来才能够生存下去？我想生存一定是不是问题啊，现在重点是说大家觉得生活怎么样比较有意义。在 AI 兴起的时候，我们看到这一代的 AI， 就是说我们目前所谓的 Deep Learning。Deep Learning 的这个概念非常简单，就是说你在脑里面，我们脑里面有很多中枢，这些中枢呢都是所谓的不假思索。什么叫不假思索？就是你不用有意识的去做，它就会自动的帮你做一些判断。好比像说，我现在往前走，我脑里就有中枢会告诉我说，我如果再往前走，我就会撞到这个桌子 ，collision detection。那这个时候呢，它是一个反射动作，它就会让我停下来，我根本不用想，因为我如果还要想，我已经撞上了。那另外呢，就好比像说我看到一个人的脸，我突然浮起来说，哦，他是谁，或者是说我看到一串数字，我想把它改成另外一种语言，好像说做一个翻译的一个动作，看到一串字能够念得出来，或者是听到一段话在脑里面想到这个字，这些东西在脑里都是不同的中枢自动的去处理的。我们在脑里呢有意识的这个处理，所谓的 global workspace， 就在脑里有一个工作区，这个工作区就是大家平常的意识的部分，但是无意识的部分，这些就是在脑里分散在不同的中枢去处理。我们目前的 deep learning 就是在把脑里这些不假思索，简单来讲，不到一秒钟就可以完成的这些事情，把它移出来，让机器自动的去学习，自动的去做。以前呢，我们自己都不知道我们的这些中枢到底是怎么运作的，但是现在呢，它只要透过观察我们的行为，透过大量的资料的训练，它自己就会搞清楚说，哎，是怎么样做这件事情。那这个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比拟成为什么呢？比拟成这个火的发明，就是火焰的发明。在我们当时这个就是人类文明刚开始的时候，已知用火的这个时候，当时呢，我们的人的消化的这个系统一次能够处理的食物量是有限的。但是当火发明之后，我们等于是把消化这个部分一小部分事先移到身体外面去做。那这个不但有这个杀菌啊等等的作用，而且呢，你还可以让能够吃的东西保存比较久，
然后呢，你可以一次处理很多事情，那当然就造成了这个浓烟啊等等的这个的发生。但是火焰的这个使用，同样它也是有危险性的，对不对？整个城市都可能被烧掉。但是我们在做的文明的发展的过程中，我们现在还留下来的文明，不是说你把火焰变成只有少数 AI 专家才能够使用，而是说任何人在从小你教他怎么煮东西的时候，他就掌握了一些怎么样安全的使用这样的技术的能力，以至于大家都觉得说这没有什么，这就是文明的一部分。那所以同样的道理，我们现在发展 AI 的时候，我们也不是说少数的 AI 专家来帮大家解决问题，而是说我们像接下来在12年国民教育里面，我们会把资通讯技术、 AI、 媒体素养、批判思考等等都不是一堂课，而是说每一门课老师变成不是说好像我用很权威的声音，用很权威的字体学生就要听，而是我跟学生一起去学习，在学习过程里面所有 AI 这些东西都是大家能够使用的工具，来省自己的时间，来扩大自己的接触面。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大家就学到说我要怎么样运用这些工具。那在这个过程里面，不管你最后要做到那个 social mission， 就是你的人生目标是什么，所有我刚刚提到这些技术都变成帮大家的忙，而不是说你要先依赖某个很大的公司或什么很大的 AI 才能够去做这些事情。所以 AI 的民主化 democratization 就是我们现在在政府推行 AI 时候最重要的一个工作之一，就是确保所有的包含甚至小学阶段它都可以很快速的去取用，像我们在国网中心有一个高速的 AI 运算的平台，可以用非常低的价格或几乎不要钱的这个情况下，让学生有任何对 AI 的运用或一些想法就可以去使用。那当他使用的时候，他有一些资料已经等在那边，让他能够去进行分析等等。他如果关心社会上的空气污染，关心水资源，关心国土，关心什么东西，我们确保那些资料就已经 ready 在那边，他想到一个新的创新的演算法的时候，他就可以直接去应用。只有这样子我们才能够发现说AI 对大家都是有帮助的，而不是只是对少数几家大厂是有帮助的。所以认清自己想要对社会做出什么正向的改变，然后书到用时随便找嘛，你随便找一些需要这个 AI 这个或者其他的就是技术的工具，有这个社群的参与之后，这样子在未来就不是只是生存，而是说可以改善所有人的这个生活哈。有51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请问政府什么时候才能够把钱花在人民身上？他们我也说不要再浪费的钱来盖建设，现有的建设已经非常的充足，还有不要把钱丢给邦交国，这个断交可能也无所谓。那不然的话呢，就是说在强国就是花更多钱的时候呢，台湾呢莫名其妙就断交了，就是对这个金钱外交啊有一些这个不满。我想是这样，就是说我们这个所谓的对外的援助，这个不是只是只有台湾在做，所有的我们发展阶段比较高的国家或者地区大概都是这样子做，这是一个对于人道的一个义务啊。那台湾在这方面的趴数占 GDP 其实是偏低的，但是为什么偏低呢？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有非常多像这位提问的朋友其实真的不是很信任我们这个撒出去的钱啊，是不是真的有到当地的人民的手上，是不是真的改善了他们的医疗或者农作或者是数位治理，还是其实大部分被某些独裁者就耽误掉了，这个是事实上是这样。那所以呢，我们现在在援外的时候，我们现在很强调一个概念，就是所谓的 accountability。Accountability 在中文很难翻译啊。如果是我们自己是政府，我们做一件事情 accountable， 我们叫当责，我们应该负责的，我们要去负责。如果是人民的话，就是随时可以问我们钱花到哪里去，怎么花的，这个叫客责，客于我们责任。那中间当责跟客责中间的互动，翻成问责。那这就是为什么不能翻一个词，就是因为这是一个动态的过程，随时钱花在哪里，怎么用，所有这些东西都必须要有一个清楚的交代。有一个清楚的交代之后，才能够跟大家有所信任啊。我先确保一下我网络是不是断掉，我看一下。对，好像断掉了。这边的数位显示有没有办法？有什么这个可以切换过去的无线网络可以使用啊 ？OK， 不过没有关系，我们就等到无线网络在连线的时候。我马上 就需要账号密码了。OK， 我们来看一下，要取得访客账号，然后我们就卡住，就没有活动代码，这样不行。那没有关系，那个可不可以把我包包拿过来？可能这个 iPhone 没电了之类的，没有关系，我们还是可以这个回答一下具体的问题。OK， 所以我包包在哪里啊？刚刚的那个就帮我拿过来一下。
他可能就是帮我拿去贵宾室，然后就超过 range 了，然后就收不到我自己手机的讯号，有时候就会发生这种事情。Anyway， 但我刚本来是给大家看的一个画面，是我们有一个公共政策参与平台，叫做 Join 的这个平台。Join 平台上面呢，我们有最近才刚推出一个功能，叫做来监督哈。来监督的这个功能，它的特色马上就好了，所以果然这个 range 哈，这个还是有一点。OK， 好，那我本来要秀的这个平台呢，它叫做来监督。来监督做的事情呢，就是把所有的政府的花的钱，不管有没有花在人民的身上，这个都至少让大家看到每个部会相对上有多少钱。这个是我待会要秀的。但是呢，我特别想要讲的是审计部，就是监察院的审计部也在这个平台上。每一次审计部看到行政院花的钱的方法跟以前不一样的时候，以前呢，他们都会觉得说，哎，这个中间可能有鬼哈，有舞弊嘛，他就会发函来询问或纠正。有时候承办人呢，在这个不堪其扰的情况下，就会不想要做一些比较创新的一些事情。但是呢，当审计部拥抱了我们这个公共政策参与平台之后呢，他就改变了。目前呢，他们就已经有30几个案子，是当他看到政府做了一件新的事情，说是新力。但是呢，审计部不知道怎么审计的时候，他不会挡住行政院，相反的，他会去问说，哎，请问大家对于这个新的做法，好比像说我们在社会企业的经营上面，以前都是补助一些庇护工厂啊，现在改成用1块钱把公家的地租给社会企业，让身心障碍者自己来营运，审计部不知道怎么审计，那这个时候呢，他就会到网络上面问，哎，请问大家对这个新的做法，行政的做法有没有什么疑虑？那我们就看到一个很有趣的现象。我们行政院问大家有没有什么建议的时候，大家通常是爱理不理；审计部、监察院问大家有什么疑虑的时候，就几百人都来留言。所以这个可见大家对于分享疑虑是比较有兴趣。那总之呢，在大家分享出疑虑的时候呢，审计部就中整这些疑虑，然后跑来行政院问我们：哎，大家有这9点疑虑，我们已经中整了，大家是不是给一个说法吧？那我们给出了一个说法之后呢，他们就按照这些做法做出一个新的审计原则。然后未来我们就会用创新的方法去做行政，但是审计部也知道要怎么样来审计，而不是一直挡住行政的这个路。所以我觉得审计部这个公开征求疑虑的这个做法，它很大程度上能够确保说我们想出一些新的比较好的建设的方法，不是只是大撒币的方法的时候，它不会被审计部挡住。好，那所以呢，当审计部觉得 OK， 好，那行政院可以来做这件事情的时候，行政院就会把它变成一个年度的计划。那各位可以想象说，行政有32个部会，这32个部会呢，可以想成31个 NGO， 这就是非营利组织。大家的做法呢，在我们的年度施政方针里面，大概都是要做一些有公益的事情，就31个花钱的单位。那只有一个中央银行可能是要赚钱的。那除了中央银行之外，所有其他的部会呢，在这个过程里面，他都会在 Join 平台的这个来监督的这个专区去做什么呢？去公开所有他这个年度要做的计划，就是大概1000多个计划。这1000多个计划呢，我们都可以直接在这个网站上面去看到。所以呢，不只是说他钱花在哪里，也包含说他执行的过程，他开了哪些标案，他这个执行的成果，他的这个标案的号码、执行进度、年预算执行率啊等等等等，这些东西通通都是在Join平台上面去公开。那比以前更重要的一件事情是说，这个以前只有管考人员看得到，我们从上个月开始让全民都看得到。除此之外，任何人都可以在这个网站上面去公开的留言。留言之后呢，这个我们承办的朋友们呢，就必须要具体的来回答大家的这个疑虑或者大家的这个想法。所以呢，这个啊，我又漏不起来，就不漏了。所以我们的目的是说，当我们在盖建设的时候，我们是透过这个 accountability 当责的这个方式，让大家的疑虑能够聚焦在 specific 的这个建设上。那像金门大桥好了，它的那个总预算执行率、累计执行率是有往下掉的。那往下掉的时候，就有人来问说：“哎，这个图是不是有错？”然后承办人就说：“哦，不是有错，而是厂商没有办法履约、解约了，有些钱还给我们，我们重新招标等等。”很多事情讲清楚之后，他的这个信任就会增加。但是如果你前面有一个讲清楚的管道的话，大家就会觉得说：“哎，一定都是在浪费钱。”所以我自己在行政院里面，在 PDS 的这个工作，我们有非常多的核心价值。但是我想最重要中间的这个价值，就是去建立政府跟民间的互信。那这个具体的体现，就体现到我们做很多 accountability 相关的这个建设上面。好，因为每个题目花的时间尽量一样久，所以我们就尽量往下。
有跟九位朋友们想知道说未来有什么职业不会被 AI 取代，这也是非常好的问题。简单来讲，就是说你越需要自己的生命经验的职业，就越不会被 AI 取代。那你在任何人的这个工作里面，并没有说从头到尾都是完全自动化的部分嘛？我们任何人的工作里面都有一些部分是需要跟人接触，或者需要你做一些价值判断，或者说你需要透过你自己的生命经验去做一些价值上面的讨论。但是呢，当然我们每一个人的工作里面也有冗的部分，冗的部分就好比像说填一些报表啦，啊，或者被管考啦，或管考别人啦等等部分，那个当然是比较冗的。所以一个人的工作里面都大概可以分成每个人来做都一样的部分，只是速度快慢的差别，就是所谓冗的部分跟有创造力的部分，只是需要自己生命经验的部分。 AI 来临的时候呢，像现在啦，它取代的并不是整个职业，而是把每一个职业里面的冗的部分去把它自动化掉，留下来的时间是让我们去做需要生命经验、需要对话沟通跟创造力的部分。当你的职业里面这个比重越多，那你这个职业你受 AI 影响的速度就越慢，但是呢你还是会被 AI 影响。在 AI 影响的过程里面，可能这个想法就是说你透过 AI 把这些冗的部分都交给 AI 去做，但是做的过程里面你继续保有这个价值判断的能力，这样子的话人跟机器大概就可以各展所长，而不是勉强机器去，它就没有人的生命经验，它不太可能去以人的角色去做一些价值判断。不要勉强机器去做这件事情，同样我们也不要勉强人去做机器的事情。虽然有一个很流行的名词叫做工具人，大概就是勉强人去做机器去做的事情，但是就是说大家都知道工具人再好用啊，也没有人形工具好用。各位即使是有很多个工具人，以后有人形工具的时候也是会抛弃工具人去用人形工具的。所以现在呢就尽量就是在工作上面或学习上面去看这个工具人的部分，然后呢让这些部分极小化，然后呢尽量不要让自己沦为这个人形的工具，慢慢的把就是作为人独特的部分去建立成为你的职业，大概就比较不会被人家所取代。其实我有朋友们想知道说，哎，请问自学过程当中的瓶颈是什么？自学写程式是不是很花钱？以何种优势超过许多留学归国的学生？是否以自身经验改革台湾资讯教育的现况？好，那这个其实有一点不是很公平，因为这一共是四个问题，但是既然大家都投票了，那就随便了，就四个问题一起回答吧。对 ，OK。那第一个是说，自学里面的最主要的瓶颈是说，自学很容易脑补，这个是真的。就是说我以前自学的时候，我就是去追论文，我去看论文里面的这个研究方法啊，他研究有没有什么问题啊，然后我就写一封 email 去那个作者说，哎，我觉得你的研究哪里哪里有问题，大部分都是我的解读有问题啊。但是 anyway， 反正呢，这个当研究者接到我这封 email 的时候，大部分都很认真，然后就直接开始跟我对话，我就开始追他的 reference， 因为他也不知道我才14岁嘛，反正就是另外一个研究者而已，所以很容易就可以打入这个研究的社群，虽然一开始可能会被认为是来乱的，但是呢混久了就混熟了，那这个是比较容易的。但是呢主要的瓶颈就是说，因为没有面对面的这个高频宽的这个对话，所以呢我认识的是他的这个研究的成果，但是他这个过程，他为什么做这件事情，他是自己人生当中碰到哪些故事，所以才让他来做这方面的研究，生命经验的这个交换就没有。所以这个时候自学最大的瓶颈就是说，他很容易去把其他的研究者和研究结果去当做工具，但是呢你就比较不容易把别人呢当做别人，这个是一个人啊，他也有他的价值，也有他的目的，他的价值就很难影响你的价值，等于只有他的研究结果才能够影响你的研究工作。所以这个过程里面呢，我觉得自学他还是要有一个面对面的一个研究圈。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为什么一直办黑客松，为什么一直办网聚，一直办网友的见面会啊等等，大概就是希望说，除了大家在工作的共享之外，大家还是有一些彼此作为人互相认识的方法。所以像我自己之前投入一个叫做开放原始码 Open Source 的运动的时候，我就是在一年之内旅行了大概20个不同的国家，然后呢我都没有花钱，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之前在网络上都已经有一起工作过了，所以我去就住在人家家里，人家受不了我的话呢，他就必须要推荐下一个我可以去住的人，我才走啊。那所以就是我住在谁家，我们就一起做研究，那他受不了我的时候，他要帮我找下一个人，
所以就是透过这种这个 couch surfing 的这个方式，我就当时就认识了在城市语言学界的非常多的高手的研究者，那就是靠着在那家百吃百喝的这个方式去进行研究。所以这个是不是花费许多金钱呢？可以说完全没有花费什么金钱。在我之前有一位数学家叫做 Per Dush， 就是这样子在做研究。那所以他就是所谓流浪的数学家嘛，他跟非常多人一起写论文。所以这种做法在现在身上是非常非常容易的，各位也可以参考一下。那另外就是说自身经验改善台湾的资讯教育，我自己确实在入阁之前有加入十二年国教的课发会，那所以现在争议这个慢慢比较小的那个课纲希望明年能够上路，大概我也有帮忙。那我帮忙的过程里面大概就是说去尽可能的去让使用者就是学生，而不是好像是使用者是老师这样子一个概念。以前的课纲是所谓的刚性的课纲，它是教老师一定要这样教，但是呢我们现在的课纲，新的课纲慢慢是变成比较柔性，是以学生为主体，不管老师要怎么教，不管学校要怎么教，我们的重点是学生要有自发的探索，要有互动，要有这个共好等等这些素养。那至于这个技能啊、教材啊、教法，这都可以让老师来创造，课纲对老师就没有绑那么紧。那所以这个松绑的概念在很多老师来讲，反而你松绑之后他不知道怎么办，那这个时候资通讯科技就可以帮很大的忙。你可以有线上共同备课的社群，你可以透过视讯去互相观课，你可以透过各种翻转教学的方法让学生在家里先学习，甚至当这个老师在台上滔滔不绝，学生这个正在滑手机的时候，你还可以用 Slido 这种软体把各位的手机征收过来，这样子他就不会这个一起跑去这个 D 卡啊或者 Facebook 上啊，可以比较多的注意力放在这个课堂上面等等。所以就是说资通它是融入教学，它并不是它本身是一门学科，它本身是一门学科，那个是给感兴趣写程式的朋友们去做的。对于所有其他人来讲，我们看重的是程式的一个素养。什么叫素养？就是不觉得这有什么了不起，需要的时候随时都可以学，是像这样子一种概念。就像所谓法律，不是每个人都要变成立法者或者是法规会的成员，而是说大家都觉得哦，我有一些基本的人权，我有一些公民的一个概念，法治的概念，我碰到问题的时候我知道，哎，我有法服，我有司改会，我有这个各种地方的这个法律咨询的朋友们可以去找，而且呢他们可以把更上一层的专业的语言翻译成我听得懂的语言。那像这样子的一种学习的这种曲线，就是我们在资通讯的素养教育里面所需要做到的。所以如果有谁告诉你说，哎，你要学这个资讯教育，资讯素养，就是你要写一大堆程式嘛，你就不要理他。就是说这里的重点是说你有没有能够运用一些资讯工具来解决生活中的问题，而不是说为了写程式而去写程式。如果你能够用一些基本的程式工具来解决生活中的问题的话，那程式对就不是什么神秘的东西。那这件事情呢是我还蛮愿意引荐一些外国的资源，像我有个朋友叫 Linda Lucas， 他有一个发起一个社群叫做 Rails Girls， 就是去教很多女生写程式。那他们呢有的时候去办一些工作坊，他们用的就是非常便宜的，都是开放的东西。像有一个我记得有一个年轻的妈妈，她在上那个课的时候，她的 project 非常简单，她就是一个小的这个 LED 的，就有点像这个数字的显示板，她就放在她的家里给她的很小的小孩去看妈妈离家里还有几步，因为他有跟我一样穿一个手表，一个类似 Fitbit 这种手环，所以他就可以去计算说，哎，妈妈离家里还有300步、200步、100步。为什么？因为他小孩有分离焦虑，他不知道妈妈什么时候回来的时候呢，就会闹啊，就会哭。但是呢，他透过这样子一种简单的程式设计，加起来可能才100行。所有的硬体的 cost 可能不到1000块，这个情况下，哎，忽然之间，他小孩就可以了解到啊，这个数字慢慢倒数到零的时候，妈妈就到家了。那这个时候，他解决分离教育的问题，他自己又写了一些程式，而且重点是他不会觉得程式是什么神秘的东西，这个就是另外一个工具而已。那我想，像这种结合生活的教育，才是资讯教育比较需要做的一个方向，大概是如此啊。那有位朋友问了一个追问的问题，因为我答应要问回答追问的问题，所以我们还是回答一下哈。有位 BD 说，考虑到教育培训者受到的刚性教育，这意思大概是说当年在师范学校的时候，这个是比较刚性的，那有没有可能让他们来做弹性教育呢？意思是说让不懂现代教育的老人教学生如何当老师，如何能够达到以学生为主的适性教育哈。我想这个问题里面有些年龄歧视的部分哈，这个是我必须要指出来并且加以匡正。我们在课发会里面，我们引进这种资通讯的工具啊，做逐字稿啊，做线上共笔啊，这个最热烈响应，最第一个优先响应的，我们的这个孙明霞校长啊，
这个已经投入教育工作五十几年了，这个我没有透露他的年龄啊。那但是他已经投入教育五十几年了，那他是寄宿学校的一个权威，所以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说他有没有那个动机，因为他很希望能够复兴寄宿教育，他希望寄宿教育的各个面向能够被社会看见。所以当他发现说，哎，资通讯技术可以帮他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他有非常强的动力去学习。那当然也是我们引进的这些工具，像我现在用的这支笔或者是个平板啊等等。它其实跟你用一般的笔跟纸也没有差太多，所以我们在苹果的时候，我跟苹果一起工作的时候，大概是有一个哲学，就是说，如果使用者觉得你的东西不好用，永远都是我们的错，绝对不是使用者的错。只要存着这样子一种想法，基本上你就可以把资通讯工具导入到不管任何年龄层，它只要有一个强烈的想要表达什么，想要认识什么的这样子一种内部的这种意愿，资讯工具总是可以帮他的忙，而不是说好像他现在没有动机，然后你就硬要他这个去学什么，我想那个大概是不 work 的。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想不管年龄是怎么样，他只要有一种想要跟学生更加互相了解，想要他所在的那个学门更被这个世界所认识等等的这种动机的话，我觉得资通讯教育并不是一个困难的事情，即使对于长辈来讲。那在这个前提底下，我们才能够来一起去做这样子一个课纲的一个发展。所以我想举一个例子，就是像 Pokemon Go， 大家应该知道那个游戏嘛，那个 AR 的应用是大家就是在那个台电的变电箱旁边去抓口袋怪兽嘛的那样子一个游戏。那个游戏我们就常常看到有一些阿公阿妈带着孙子孙女，然后就一起出去抓这个口袋怪兽，但是这个过程里面我们看不太出来是孙子孙女在带阿公阿妈，还是阿公阿妈在带孙子孙女，因为这个东西对两边都是新的东西，不会有哪一边比另外一边懂的这个情况。甚至中间的这个壮年的中生代啊，如果有空还可以开车一直开到时速30公里，一直抓一直抓。那在每一个过程里面，只要每个人有可以贡献的地方，又没有任何一方比其他人懂，这个情况大家就可以去做共同创造，不管是在 AR VR 在 AI 在新的教育，大概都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啊。有76这个回答过的，有63位朋友说台湾是否有潜能发展高端的 AI， 如果有的话原因是什么，非常好的问题。台湾当然是不只有潜能，已经有一大堆人在发展高端的 AI 了。最主要原因是这样，就是说我们 AI 在发展的时候基本上就是需要资料，需要非常多高品质的资料让 AI 能够去做学习。我们需要一个应用的场域，在这个应用场域里面大家都能够看着这个 AI， 然后呢跟这个 AI 去进行讨论啊等等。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个专门的网站就叫做 AI 台湾 ,AI.台湾.gov.tw。那这个是少数这个 gov.台湾结尾的网站，但是没有那种美学的，我们是就是有稍微摆脱了一下过去 gov.台湾网域的美学，然后就看起来稍微比较现代一点点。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呢，这个网页它主要就是给国际的一些大厂，好比像说像微软现在在台湾要征100-200个 AI 的工程师嘛， Google 有 Smart 台湾，那也是几百人嘛， IBM Facebook Amazon 等等，大概都会把台湾当作是一个 Innovation Hub， 就是说不是只是卖东西过来，而是说是让在这边的朋友们参与这个 AI 的一起创造。那为什么他们这么看重台湾呢？原因就是因为我们有一个叫做 Regulatory Co-Creation， 就是法规共同创造的这样一种概念。这个概念在亚洲国家里面是非常少见的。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像大家可能知道我们现在有一个金融沙盒 FinTech Sandbox， 这个概念就是说如果你现在你想出一个 AI 理财的方法，用 AI 做银行做 banking 做小额借贷做区块链随便吧，那但是这个做法呢是目前金管会所不允许的，它冲撞到这个法令。与其你去 lobby 这个立法委员，你现在的做法是说你可以写一份这个报告书告诉大家整个社会说为什么让你这个犯法的目前犯法的这个做法它在社会上使用的时候对大家都有好处而不是有坏处。那金管会呢，只要你讲的这个呢它有可能有社会的正面影响力，不需要一定有啊，有可能有正面影响力，你就会获得6个月到1年的这个实验期间，在这个过程里面你就是可以犯法，而且你不只是犯金管会所主管的法律，任何法规命令别的部会的你也都可以一一指出说我就是要违反这些法规命令。那这个过程是实验所必须，那这也是要红线啊。像法务部，我每次在演讲的时候我就要业配一下法务部，法务部特别要我告诉大家说在实验的过程里面你不能实验资助恐怖分子，你不能实验洗钱，有一些东西是不能实验的，但是除了这些之外都可以实验。
那这个过程呢，好处是说，当这个实验结束的时候，我们整个社会对于这种新的东西就有一个概念。一方面不会像驴鼠一样一个一个都跳下去，但是二方面，当一小部分人先实验之后，大家就可以做出一个决定。如果是件好事，那我们法规就可以因此而修改；如果法律需要修改的话，甚至实验可以延长到3年，等立法院把它修改好，你实验都可以继续下去，然后我们就有一种新的业态就出现了。那如果整个社会觉得这不是一个好主意，到最后发现，哎，这个对社会有相当大的破坏性的话，那我们就感谢投资人帮大家付了学费，那下一次就不要再这样子做了。总之就是用民间去引导立法跟法规的创新的这个 co-creation 的概念。我们已经有 AI banking 嘛，就是金融沙盒，我们上个礼拜才送出了 AI mobility， 就是所谓的无人载具创新实验条例，那个就是陆海空的 AI 嘛，不管你开一开飞起来，飞一飞这个跑去海里等等，这种陆海空的这种各种载具，它只要是无人的可以载货或载人，那交通部不认识的东西都拿去给经济部去做审议，那在这个审议里面同样你也可以违法，然后违法的过程呢，当然是在可控的这个安全的范围，大家就可以慢慢学会怎么跟 AI 相处。然后这个部分所有国际在做自驾车或自驾船或无人机的大厂也都对这个非常的有兴趣。所以我想的是说，台湾不只有充足的资料，也有非常充足的这种实验场域的法规，接下来可能还有更多别的沙盒会一个一个这样子的推出，就是在整个社会都觉得这是一件好事的前提底下去让技术符合社会的需求，而不是像别的某些政权一样是社会去迎合技术的需求。那我对别的政权是不会再多说什么批评的，这个对这个对国际关系也没有什么好处，所以先这样吧。 OK， 好，那我们就看一下哈，因为刚刚稍微断线了一下。我们实际上我蛮想知道刚刚那个中影平台到底有没有漏起来啊，对吗？好，所以我本来想给大家看就是这个画面而已。我们有1351项，所有部会的年度的计划，所有的执行的程度啊、过程啊，然后大家都可以尽量在这边留言，然后我们各个承办的机关都会及时的在这边去处理大家的就是想法，然后去对大家去进行讨论。那像这个金门大桥建设计划，就是我刚才讲的那个计划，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因为它不但分享了它开了哪些标，施了哪些工，有什么效益。它的年累计预算执行率还会在这边去公布，累计预算执行率是不应该往下掉的，所以它就往下掉了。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就有一个法克林好就来这个留言了。我想他的拼字不是很规范，但是虽然他拼字不是很规范，但是大家应该都看得懂，所以我们的承办人呢就在这边非常非常详细的回应。那我们审判人后来告诉我说，他很感谢有这样一个平台，因为他这样子回应一次以后 Google 就找得到了，就不会被立法委员啊、被监察院啊、被什么一个一个打电话来问，他就可以贴一个网址说你就看我已经写了嘛，已经在上面了。那如果大家要问的话，是在这个基础底下问，而不是说好像他回答来自时来风，因为以前都是各个打电话，每个打电话也不知道前面已经有9个人问过了，这个对审判人是非常麻烦的。所以我们有这种公开回应的管道，对审判人展现他的专业非常有帮助，因为他可以把他本来接10通电话的力气拿来好好写一次回应，然后他就不用再浪费那么多力气去做回应了。这是主要想分享这个画面给大家看的这个理由。有个朋友问我要不要喝水，非常感谢这个朋友的关心，因为这是一个程序动员，我们就先处理它。有位朋友想知道说，假设大多工作都被机器人取代，未来无业的人口该如何应变？我想刚刚我讲的意思是说，工作里面冗的部分会被自动化，但是工作里面不冗的部分，你还是需要人类来做，所以并不是整个职业被取代掉，整个职业被取代掉的这个比较少。那如果整个职业被取代掉了呢？那我们事实上 AI 的另外一个好处是说，它也是一个不会累的老师。所以当你在这个需要职业重新训练，或者说你想要去发展某一个第二专长、第三专长、第四专长的时候，过程里面我们透过 AI 的教学，你也可以比较快的，至少一定比较便宜的去获得这样子教育的资源。所以这个部分，这个意念的方法，很简单来讲，就是把 AI 融入这个社会的重新教育训练跟教学上面。
那但是呢，这个是一个比较抽象的回答，我有一个比较实际的回答，就是说，其实如果冗的部分都被自动化掉之后，我们就可以预见未来总工时就是会慢慢减低，这个就是这样。所以大家还是有工作做，对社会还是有贡献，但是呢，爆肝的情况可能会稍微减缓。那我想，因为 AI 的肝是就是没有关系，是铁做的哈，不，事实上是细做的哈，那所以就是它是不会爆肝的，所以人呢就尽量做一些不需要爆肝的事情，会爆肝的事情就是给机器做。那这样大家都一方面觉得对社会有所贡献，那二方面生活品质也会有所提高。所以所谓的无业的人口，它其实并不一定是无业的人口，只是说大家可能就会是挑比较有创造力的部分去做，做的总工时慢慢的下降，然后在这个过程里面，如果你需要新的技能的训练等等的话，我们以国家的这个角度，就是尽量让大家用完全不需要钱的这个方式，用多元的方式去培育大家能够在 AI 的学习里面去转业这样子。有人有在矽谷的工作经验，对于台湾现阶段产业升级困境，特别在软体类的瓶颈，应该要如何解决啊？其实我觉得台湾软体业目前发展的蛮好的。之前的问题主要是说，台湾我们这些做软体的人，他跟那些做硬体，然后习惯买硬体送软体的人哈，讲不上话，这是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台湾这边我们做不管是离人比较近的这些软体的创作，或者是软体对软体、机器对机器，像 Appier 那种做广告投放的，那或者是说，台湾这边做很多新创团队，像有一个叫做空气盒子，它是所谓的物联网嘛，物联网应该还算蛮新的，所以哎，像这种东西。像这种东西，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整合，就是说它用几乎是免费的这个软体，但是是用很便宜的 PM2.5 或其他的空气品质的侦测器，那在每一个学校或者是自己家阳台或什么，你就可以环保署的测站虽然很准，但是离你家很远，所以你可以用一个不是那么准但离你家很近的方式来知道目前实际的空气品质怎么样。那像这样子的创新，它其实绝大部分是软体，因为它的这个监测器的品质就没有那么好，所以你需要非常多的软体工作去做校正、去做回归分析、去做一些这个预测的这个工作。当它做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呢，它这个测站两三千个就比环保署的公信力要来得大了。我觉得台湾很适合发展这种所谓软体带动硬体的发展的原因，就是因为在别的亚洲国家，他们都告诉我说，不要到两千个人民的观测站了，到20个就被请去喝茶了，200个就查水表了哈，因为这个它真的会让政府公信力下降，而民间的公信力上升。但是在台湾呢，我们目前这个政府的态度就是叫做打不过就加入，所以说我们打不过这个虚拟的领事公共观测网，所以我们就会加盟嘛。那所以呢，政府能够做的事情呢，其实呢就是去确保说所有人的这些资料能够集中在国网的平台，是我刚刚讲的，或者请工研院去做一些国产的便宜的精确度又比较高的 PM2.5 观测器去提升大家数据，但是呢不要逆着人民去做，逆人民去做绝对没有好下场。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就可以发展到这样子的规模，而且我们这个软体的社会创新就可以非常快的，像这是已经实际扩散到非常多的不同的国家。所以我自己觉得，作为一个软体工作者，在台湾能够结合社群的力量去做对社会有帮助的创新，去解决这些永续发展的一些问题，然后输出到国外，我觉得台湾目前的状态是真的非常好。但是确实，它跟硬体业这种买硬体送软体，这个已经很习惯的朋友们，这个中间的对接有没有这么好，这个才是我们要这个努力的方向。那我觉得 AI 是一个很好啊，就像宝可梦，两代中间都没有看过宝可梦啊，所以都可以做一些事情。这两代的朋友们再怎么样应用 AI， 有各自的想象，也有很多可以对接的部分。所以如果对这个感兴趣的话，经济部有办一系列叫做 Mix 台湾，就是混搭台湾，就像它是拿一个硬体产业或传统产业的一位这个很成功的这个CEO 之类的，跟一个新创的或者是做软体的、做跟人或服务有关的也很成功的一位年轻人，然后呢不是让他们两个 PK 哦，而是说让一个这个学界或者是一个有想法的一个 AI 的研究者或一些先进技术研究者去看说，我们怎么样做先进的技术或想法去把这两边的长处能够结合到一起，让两边都有一些能够获益的部分，让社会也可以获益，让经济也可以获益，然后呢这两边呢因为都不太懂嘛，所以就比较会听这位专家的想法，所以像这样子的做法就可以慢慢让这个不同的世代或者是硬体跟软体中间这个代沟慢慢的弥合在一起。那当时 Google 把 HTC 的某一个部门买下来的时候，当时简立峰我们有过一个对谈，
那他也是说他很愿意说让 Google 可以看到说，并不是说软体要来洗脑台湾的硬体文化，台湾的硬体文化里面这些说到做到的部分啊，这个他对这个制程的要求，对细节的要求啊，很多创新也可以反过来 feedback 到那种很天马行空的软体文化里面去。所以我想这是一个互相学习的过程，并不是说好像软体一定比硬体强，或者硬体一定比软体强，大家多对话，这个瓶颈大概就可以消除。有许多关于政府官员都使用 LINE 或者 Facebook 作为资讯交代和整合的平台，但这两个软体的安全性跟资料保存的漏洞，请问是否该强制转向 Joker 或者其他的软体？应该这样讲，我们大概分三级了。一级是说你不怕人知道，只怕人不知道的事情，就是政令宣达的这个部分。政令宣达这个部分，说真的，你爱用什么用什么，因为事实上你唯一在意的是不要被篡改嘛。你不要被篡改之后，不管它有什么这个安全性啊，或者资料保存或什么，你只要确保说两阶段验证啊，这些最基本的 authentication 身份认证的部分，你不会被别人窃取账号、PO 讯息，那你根本不是很在乎这个讯息被转发到哪里去，因为你就是怕人不知道。那这种比较属于公共沟通的部分，我们并不会特别说你不能用 Line at 或者你不能用 Facebook。当然，你用越多越好，你用 Twitter， 然后什么用 YouTube， 反正高兴就好。但只要有一个网址让人容易转发，这个部分我们是非常愿意大家去用各种社群平台。你只要确保说你的这个登录不要被窃取，这样就可以了。那第二个层级呢，是我们没有机密性的，不是国家机密的，但是呢，还是我们行政院内部的这个讨论。那这个讨论呢，按照政府资讯公开法，它是要决定了之后再公开。但是我们现在正在试验一种决定之前就慢慢公开给大家知道，就像一种拟稿阶段公开。这个呢，我们在就是行政院里面，我自己就是刚进来行政院的时候，我就架了一套系统。那这套系统呢，叫做 Sensor。Sensor 这套系统，它的特色是说它是自由软体，而且不只是自由软体，而且它把我们在自由软体里面常用的各种工具全部都包在里面。所以这样子的好处就是说，大家可能会用 Dropbox， 那它里面有类似 Dropbox 的，它有类似共笔的试算表、共笔的文件，这个是类似 Trello， 让大家可以去管彼此做什么。其实我为什么能够不来行政院，不到行政院那一栋 building 里面上班，我可以在任何地方上班，就是因为我们用了这套 Sensor 系统，然后去当做我们的一个智慧的一个内网。那这个内网呢，它是已经通过就是不敢自安处或者是自安处请外面这些白帽骇客啊，就是得什么国际 DEFCON 第二名、总统接见的那些骇客来试着打。那他们打的过程呢，找到一些小漏洞，但是呢没有什么大问题，他们觉得这个很安全，漏洞也都修补起来了。等到我们请这些民间的高手打完之后，觉得有这个防御的纵深也很安全。这个情况下，我们把内部无涉机密的这些讨论，目前是在 Sensor 这边，任何公务员他的 email 结尾有 gov.tw 都可以使用。那真正机密的部分呢，因为我入阁的时候有一个牢固协商，协商就是说我看到的资讯都可以公开，但是反过来讲我不能接触国家机密，所以我也不知道国家机密现在是怎么做的，所以就不要问我这部分。所以我这边要讲的是说，我们尽量把内部讨论，就是拟稿阶段意思形成前的讨论跟意思形成后，就是不怕人知道的部分，这两个分开。那目前我们自然处已经在这样子一个分级分类的一个管理表，那这部分呢我想是大家 concern 的，我们目前也有在处理啊。有朋友说是 PTT 不是 PTT， 这个大家都知道的。有位柯文哲市长，这个康议哈，这个问我觉得他选不选得上哈，我必须郑重的声明，就是我是新北市的市民，我不是很关心台北市的选区。谢谢。好，接下来必定想要知道的是，请问考虑到图灵机跟量子计算机的极限 ，AI 的极限在哪里？是否能做到发散的思考？综上，不被人工智能取代是否是可能的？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哈。我们目前这一代的所谓的 deep learning， 我刚刚讲了，大部分都是人类在脑里不假思索的部分，它可以去帮忙去做一些处理。但是呢，这个综合性的，像这位朋友讲的发散性的，就是去把各种不同的情况做一个综合考虑，我们叫做 artificial generalized intelligence， 通用型 AI， 这个部分到底要怎么做？非常诚实的跟大家回报一下，没有人有任何概念。那目前呢，这个在 AI 领域里面有两个很领先的团
团队，一个是 DeepMind， 他们擅长下围棋，大家都知道了，但现在也擅长下这个西洋棋之类的。那现在呢，还有一个叫做 OpenAI， 那 OpenAI 是一家非盈利的组织，那这家组织同样的，它也是在做尖端的 AI 研究，好像是让 AI 去打什么这个一些五对五的一些这个即时的战略游戏啊等等啊这些东西，相信大家也都很喜欢玩。那在这些部分呢，这个 OpenAI Charter 他们最近才公布了这样一个文件。他们就是希望说，在我们现在这种 specific narrow AI 窄的 AI 到未来通用 AI 这个演化的过程，没有人知道要怎么做。我们现在就有点像是牛顿这个发明三定律之前那些在造桥的工程师，我们觉得哎，这边有一个拱形结构，桥就不会塌，或者说你换一个材料就会好一点，或者说我们在这边盖一盖不会垮，但是到那个地址盖就不会垮。但大家都在摸索，没有人知道所谓通用型 AI 到底是怎么回事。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是要确保说这个研究的过程里面的每一个部分它是公开分享的，对大家都要有好处。然后呢，它在长期看起来是要是安全的，而且呢，在这个过程里面呢，任何人他只要好像要碰到通用式 AI 了，他就应该让整个这个团队不是好像竞速一样变成是第一个去 push 出来的，而是大家都能够围绕着它去看到说我们这个通用 AI 新的物种要出现了，它跟现在的人类文明人类社会要怎么样很安全的去对接，大家宁可稍微慢一点点，要把这个对接方式去做到。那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在台湾就是 AI 台湾里面要做 regulatory co-creation， 就是我们在那个时刻来之前，我们整个社会都应该要已经准备好说可以去就事论事的去讨论说这件事情对社会到底是好事还是不是好事，而不是说好像被一些似是而非的一些东西去讨论，去带风向啊等等。那这部分其实 AI 也可以帮忙，像我们当时讨论 Uber 要不要进台湾的时候，我们就是用 AI 一个叫做 Police 的 AI 系统去让大家看到说你的想法在其他人的想法，你的 Facebook 朋友、 Twitter 朋友或其他人中间的这个相对位置，如果你同意或不同意别人的感受的话，你的这个 avatar 就是蓝色圈圈嘛，就会移动。那这样的好处是说，你可以一次看到大家对一件事情有很多不同的看法，但是又不会被一个两个留言绑架，因为你每一个看到这个 sentiment， 你都只能同意或不同意。你如果不同意，你也只能提出一个更好的想法，就像 Slido 一样，你不能去回别人的留言。在这个情况，你就不会浪费时间去摧毁彼此的公信力，而是说能够去想一些比较有意义的东西了。我们每次用这样子的综合性的讨论的时候，就发现说，在一些社群网站上面，最会浪费大家时间的这种非常激进的极端的留言，可能只占5%而已，就是这么一点点而已。那如果你的空间设计得当，大家就可以聚集在 co-creation 的部分，大家一起讨论怎么样会更好的做法，而不是说大家一起在破坏彼此的这个可信度的一个做法。所以我们让 AI 来带领人类讨论，或来让 AI 来作为讨论这个运动场，在上面大家在做社会运动的运动场，这个我也觉得是非常有帮助的。所以 AI 在每一个不同的层面大概都可以去节省人力，然后呢让大家真正需要价值判断的部分把它这个浮现上去。所以这个部分应该目前不会被人工智能取代，我们还没有看到哪个 AI 跑来这个平台然后就提出一整套治国方略，目前真的没有。那但是就是在慢慢往这个方向发展过程里面，大家现在就是确保说哎，是大家都是 inclusive， 是一起参加的，而不是好像只有一小部分人可以去做。有个朋友说，中国大陆的5G 已经上路了，认为5G 最快什么时候会在台湾普及，是否会受限于基础建设？现在应该不是基础建设的问题，现在只是说我们要确保说大家对5G 有足够的这个应用。我们现在4G 大家可能最近才绑了24个月或者30个月的约哦，那个基本上就是各大电信公司去预期5G 会普及的那个时间点，然后试着把大家把4G 绑到刚好那么久，到那个时候大家就可以换成5G 了。他们都是有很多这个就是非常有未来性的这个想法，所以因为这样子的关系，大家并不会推出各种各样子的让大家到 5G 的时候你还要多花一笔钱去这个切换。所以我想这个时程大概就是你看访约的时程，大家就可以知道 5G 什么时候会普及啊。虽然这是一个这个商业选择，但是大家都是在有这个有理性的情况下去做商业选择嘛。那我觉得这并不是基础建设的问题，这真的是应用的问题。
题，就是在此之前，大家民间浮现越多五 G 的运用，那就会让各个不同的这个基地或者频道上更能够早一点去投入这样子的建制。那至于频谱本身的规划 ，NCC 跟交通部都已经有很完整的规划，这部分大概不会是规划的问题，而是应用的问题。在台湾，就是再次强调，是技术能够解决社会问题的时候，才会被社会所使用，不是说要社会去配合技术，不是这样。有位小大爷一想知道说，请问管理学院、主管好、及商学院又问好，尤其是会计系，未来是否容易被 AI 取代？同样的嘛，就是说，如果任何两个人来做，结果都一样的事情，那个就会被机器取代，只是早晚的问题。但是如果任何两个人来做，他都有不同的贡献，而且可以互相加成的事情，就不会被机器取代，机器就只是你的帮手而已。那大概用这个思路去想，大概就可以知道你的系上哪些课程未来会被机器取代，哪些不会被机器取代啊。BD 继续问说，考虑到中本聪的去中心化屏障，数位货币体系有加强政府监管是否是可能的事情啊？这个是当然是非常容易的事情啊，就是说中本聪当时他发明的这样子一套共识的演算法，他基本上任何人他只要掌握51%以上的运算节点，你就事实上就控制了那个网络嘛。所以现在各国政府当然都有在做一些所谓的电子货币的这个研究，研究就是说，那你就用这个新台币也好，或什么别的货币也好，但是你是用电子的方式来做。用电子方式来做的时候呢，它基本上是把分散式账本 DLT 的这个技术当作是一个额外的择信的这样一个工具而已。所谓的择信的意思就是说，去确保说每一个人，为什么又跑掉了？ Anyway， 就是说每一个人在这个进行交易的时候，它可以自动抽个税啊，它可以自动留下一些这个数位轨迹啊等等这些部分，大概有很多政府在做这件事情。但是我想，可能技术上的可能跟我们在社会上大家去接受这完全两回事。所以说，如果我们现在大家很多人他希望在就是黑市啊有一些交易的话，即使现在有很多电子货币，他不一定会去使用嘛，他还是会去使用这种完全去中心化部分。反之，如果现在你只是希望交易方便，能够快速去清算它的这个交易从发生到你入账，那目前比特币真的就很慢嘛，那你就会去选取一些比较快的方法。我想最后还是在社会的需求上面去满足的，所以政府当然是可以监管，但技术上可以监管不表示我们要去监管，我们更宁可说民间去提出说 regulation technology， 就是监管科技应该往什么方向发展，那我们透过民间这个要求以及挑战这个法规，跟民间一起去做 co-creation， 而不是政府自己出来说啊，这个以太坊很好，这个比特币很坏，我们是不会出来讲这样子的话的啊。我们网络又恢复了，实在是蛮好的。底下真的花了很多时间在讨论，真的是非常踊跃的一个聊天室。OK， 我是母羊座。OK， 区块链技术说用在虚拟货币之上，还有哪些产业是适合应用区块链去优化它的产业？非常好的一个问题。我们这边有一家设备企业，它叫做杜杜克啊，网络实在不是很可靠，所以我们要不要等它 load 呢？可能不要。好，那个 OK， 杜杜克其实杜就是渡过的渡啊，自渡渡人的意思，它就是一个群众募资平台。群募平台应该不用我介绍，就是大家，比如说尼泊尔发生水灾，然后你知道大家都要捐钱，那在捐钱的过程里面呢，你就会希望说，你看果然，OK。那在这个捐献过程里面，你会希望说你的钱是实际上真的有去递送到在水灾的时候需要的善款的那些朋友，你当然不希望在中间被吞掉了。那很多群募网站的问题就是说，它很难在跨国的情况下去做择信。那所以，因为在这个择信的过程里面，你可以用好像以太坊或其他你几乎没法篡改的方式去做分散式的账本。所以，当它写入的时候，它并不把它当做货币来用，你是捐新台币，人家拿到的还是拿到当地的货币。但在里面的每一手里面，它都可以写进这个不可篡改的分散式的账本里。那因为这样的关系，就算这个群募平台倒掉了，任何人用以太坊都可以非常快速的重建这个钱到底跑到哪里，这个择信，同样他们的联络方式啊，也大概都可以写进这个区块链里面。还有就是说，在这个过程里面，任何人试图去篡改的时候，其他人都可以看到说，有人在试图篡改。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每一方对彼此的信任都因此而加强，但并不是说它作为一种数位货币来使用。所以这种分散式账本，它作为择信的工具，花一点点钱提高一点点择信的这样子一种工具，目前看起来是非
非常好用的。那反而是在虚拟货币上，它还有很多技术问题，就是刚刚讲的每一秒钟能够做多少次交易，然后以及它用电量实在是太大了，这些的问题要去做解决。有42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在实际讨论时的这个政策中的歧视多数暴力以及极端思想的问题，可以优先抗议法律规范以及行动实际行动来制止。那网络平台对公众议题的讨论如何避免走向极端化？我想最简单的一个回答就是说，我们可以 crowdsource， 可以众包。像大家在参与这个 Slido 讨论的时候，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就是说，在这里面当然也不乏一些就是来乱的或者来闹的一些问题，但大家只要不按它赞。它就不会浮上来，它不会浮上来，我就看不到。我不看，看不到，就会浪费大家的时间。其实就这么简单嘛。所以我们现在的问题是说，我们在实体的政策讨论的时候，你如果是用什么这个实际行动去制止，他本来想讲的话就讲不出来了，这就很可惜啊。但是呢，反过来讲，他如果想要讲的话，并不是对大家都重要，只对他自己一个人个案重要。那当然，他需要接受到的这个关注，也没有说你讲出来，然后2000000万人其实都会有帮助的事情要来的重要。所以这种 priority setting、agenda setting， 就是一个他事情他多么优先，以及他多要成为多少人讨论的会议的议程。的这样子一些力量，这个是网络可以帮忙做的。我们可以在就是让大家集思广益的这个集思的这个过程里面，去找到哪些东西对大家都有好处，广义的那个部分，而不是说好像一定要在网络上马上去做决定啊 ，I voting 啊等等。当然那个也是另外一回事，但是我们现在专注的做的事情，就是去把大家想的事情提出来，去把政府正在做的事情公开出来。每一个不同的项目都有自己的网址，大家就不会好像很含混的觉得啊政府都在摆烂，而是说某一件事情你觉得它有可以加强的部分，就是所谓的 social object， 大概就是透过一个 social object 去变成一个安全的空间，在安全的空间里面去进行讨论，这个时候就不会有极端化的情况。当然难免还是会有朋友上来然后呢去做很多这个人身攻击啊等等，但是因为空间是我们自己架设的嘛，我们常常做的事情就是说他留言留100个字，可能90个字都是人身攻击，只有10个字有建设性。那你若是在别人的空间，你要把整个把它 moderate 就是删掉，这也很可惜。要么呢，就让它留着，但这样讨论就越来越歪。那在我们的空间，我们之前的做法就是说，你就把那90个字删掉，就留下有建设性的10个字，然后你就非常有意义的努力的去回应那10个字。那当然，这也不是严控管制，因为你如果时间太多，就像维基百科一样，你去按修订记录，你还是可以看到本来那90个字。但大部分时候，大部分人只看到有建设性的那10个字。这个时候呢，那些来乱的朋友们就会发现说，只有有建设性的方式才能够获得注意力。因为很多来乱的朋友，他其实在现实生活中可能人际关系比较疏离嘛，比较这个没有人这个没有温暖，没有温暖，所以他醒来的时候觉得很空虚嘛，很寂寞很冷，那所以就会希望在网络上面用一些比较这个暴气的一些留言啊，来吸引注意力。但是呢，刚刚已经提到，就网络上的注意力这种脑补式的注意力，他没有办法有真实的人际之间的交流，所以呢，虽然他一时之间呢可能获得了一些注意力，但是呢，他隔天醒来之后还是觉得很空虚，还是很冷，所以呢，他又跑出来这个争取注意力。那我们现在这样做法就是让他看到说，你里面有建设性的那10个字，我们会很认真的对待，慢慢你就可以不要变成就是不是白目了，就慢慢就可以从小白的状态上长大。那这个情况下就可以变成有意义的社群的贡献者。我们目前这样子的做法，这个辅导的这个成功率大概有1半，那另外1半的人呢，就觉得说啊，这个地方真的太难乱了，要去别的地方乱了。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还是有一些方法来做这样子的处理啊。有朋友问说，为什么台湾的工程师高工时而效率低，美国低工时高效率，美国怎么做到的？啊，应该是靠广告做到的，不是？应该是靠好莱坞做到的。你到底在哪里形成这样的印象 ？OK， 基本上，我以我在矽谷的经验嘛，那个工时绝对只有比台湾高啊，从来没有听说比台湾低的啊，所有人都是包干。那但是效率与否，我觉得重点还是在你的工作有没有办法。不要有一个错觉，就是叫做 non-invented here NIH， 就是什么都要自己做，自己做的才相信，自己做的才好。在矽谷我参加过大部分的团队，之所以能够比较有效率，但还是非常高工时，都是因为是说他们能够去很快的发现他们的价值主张 value proposition，
专注在那个价值主张上，前端后端供应链上下的所有的事情都交给别人做，那交给别人做之后，你就可以专注在你做的那一件事情上，找到自己的方向，把它做好。那这个时候效率当然高，因为第一个你有动机，你有 domain expertise， 而且你学到的东西可以累积。但是如果在中间，你就是什么都得自己做，都要自己发明，然后有一些很冗的事情，当然慢慢效率就会越来越低。但是我想这个是一个工作习惯的问题，并不是一个国籍的一个问题。我在台湾也常常碰到那种非常会，就是非常会开会 ，stand up meeting 绝不开超过15分钟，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给使用者，不是给工作者非常大的自由度，然后用远端的方式或用其他白板啊便利贴的方式。快速的凝聚之后，大家就回去自己做自己的。这种高效率团队在台湾也是非常多的，所以我想重点还是你的工作习惯，而不是说你在哪一个国家哈。有一位在正准备创业的朋友们说，大家都了解到现在科技发展快速，但政府内的运作似乎有点缓慢。想问政府有没有更多的资源诱因来保留台湾的人才？因为我相信明星也有许多人才有能力，但是没有一个环境发展而跑到人才或其他的国家。我在这边的发言，这个先不代表行政院，我个人觉得人才外流是一件好事，就是说，作为一个这个外流很久的人才，我觉得这个，我常常是住在台湾，但是啊，谢谢这个朋友们这个分享这个我们做的工作的事，但是上升心性增强，热情积极投入工作的内容，非常非常感谢，本家啊，这位。好，对，我要讲的是说，我之前跟西武工作的时候，我人是住台湾的，但是我是确实是常常搭飞机来飞去啊，透过视讯啊，透过一些网络 GitHub 啊这些东西去跟社群一起工作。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我就发现说，其实台湾真的是之前常常是在产业链里面一个很固定的位置，然后那个固定的位置，它当然就只能放这么多人，所以年轻人上去就觉得说，哎，什么就是上一辈的人就一直往上升啊，然后。体能健康也都很好啊，所以位置是没有办法放出来给年轻人，这个确实是很常见一个 sentiment。 但是呢，我们就发现说，当你结合了全世界的这个创业的需要的时候，你会发现其实现在很多在做的题目是根本没有人在做的，那就做一片蓝海。那在这个过程里面你去做的时候，那你就赢在起跑线上，然后你 physically 在台湾也好，或你就是哎这个地方真的在东南亚啊，或在别的地方更适合发展，你就搬去那边也好，重点都是你是全世界第一个想到做这件事情，是把它付诸实现的人嘛。那在这个过程里面，你就会觉得说，哎，我在那边有社会影响力。那这个时候，当你在那边有社会影响力之后，你又可以回过头来去帮你在台湾已经认识的这些亲朋好友或者你的同学们，去找到说，哎，那你可以也来解决这个问题，它的产业链上下游的问题，它可以做到一个社会创新。那这个过程里面，人在什么国家就不是很重要，因为你又可以把你在的那个地方呢，又带回台湾。所以人才外流并不是一个问题，问题是没有对流，没有对流才是问题。那人才的对流，我们现在是有一系列的这个政策，大家可能知道我们有这个外国人才专法嘛。以前你要来台湾是非常非常困难，仅次于日本的困难哈。那现在国外的人才来台湾是仅次于日本的方便，因为他们也交往过证去了。Anyway， 我要讲的是说，就是说你如果是有这样子发展的常才，以前在台湾你要买要投资一大笔钱，要么就是你要找到一个稳定的雇主，要么就是你要是得过诺贝尔奖。那除了这种情况之外，你都是3个月或6个月就得走，这个是非常不幸的一个情况。但从今年开始是完全相反，你只要申请一个所谓4合1就业金卡，在这个过程你就可以整个3年的期间在台湾，甚至不需要做台湾这边的工作，有一些税负上的优惠，你甚至还是可以在你本来的国家的个人工作室继续工作，在台湾做一些讲学啊、教学啊，或者甚至只是混社群啊，完全都没有问题。然后跟新加坡一样，我们有到3年，但是跟新加坡不一样，是我们还可以 renew， 你可以3年之后再3年等等。所以台湾现在会变成是说，以前台湾人跟新加坡一起做一个题目，90%是台湾人就去新加坡了，绝对不是新加坡人过来，那就是因为我们这边所提供的 package 实在不太。但是从今年开始，我们真的看到这个状况是在反转的。但是，所以我很鼓励大家去别的地方，真的。但去别的地方就带一团人回来，这样子对大家都好哈，大概是这样子。有另外一位朋友，不对，有一位朋友问，等一下可不可以合作？哦，当然可以，可是刚不是已经合作过了吗？Anyway， 所以这位朋友大概是想要能不能单独合照哈，但是像提出这种这个问题，然后你有匿名，这个就不是很经济，因为我不知道是谁哈。但是 anyway， 我们两个可以留一点点时间。有5位朋友们想知道觉得台湾学生跟其他国家学生差距或优势在哪里，我们又能够怎么去改进？
我觉得台湾有一个很好的一个优势，就是说我们在每一个领域大概都有人做。我们在亚洲的很多国家，我们会发现说，因为他们在产业链里面分工，所以他们是某一个地方特别强，但其他的部分他们就要去别的国家去发展。那在台湾，我可以说，其实大家不管是什么兴趣，大概在台湾都可以找到那个 vertical， 不敢说是什么世界第一了，但是至少都有人在做这个题目。所以我觉得这个 diversity 这个多元性是非常重要的。那又像我刚刚讲的，就是说当你做的过程里面，你有一个社会组织的能力，你威胁到了政府的公信力的时候，政府是绝对不会来查你水表的，因为我们有完全的这个言论自由啊，跟机会解释自由。那这些我觉得都是台湾非常重要的一个优势。那当然反过来讲，就是说如果我们在这边就是不去善用这种跟国际连接以及跨域连接的话，那确实台湾也不是产油国啊，也不产什么别的这种很高价值的矿产，所以基本上大概不太可能说让你这个什么都不用做，然后也不往国外连接，然后也不去做跨领域的连接，然后就专心做某个东西哈。那这件事情我觉得是台湾这边，如果大家觉得说要做一个单一的这个题目，会做一个很平顺的很平稳的生活的话，那台湾当然也可以支持，但是它就比较难说我们有一个非常大的政府都已经安排好的，你只要进去然后就可以做到老铁饭碗啊什么这种东西，这个台湾大概是比较没有。所以我想创新还是台湾最主要的一个价值。那如果对创新有兴趣的话，我觉得台湾目前至少在亚洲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位置啊。那所以如果在教育阶段里面，大家同样再讲一次，就是如果老师灌输各位就是要有竞争力的话，试着就是多看一些别的老师的说法，这样就是说现在跨领域跟跨国际的连接，我真的觉得比竞争力这个重要的多。我们终于到这个黑镜的这一题了。英国神剧黑镜里面有一集是说，人类把美好记忆植入云端，以此作为天堂，让人死去之后永远活在云端当中。请问这个情况 AI 是不是可以做到啊？不过我想讲的是说，就是即使是你的一份记忆啊，然后上载到主机里面，它过着良好的生活，你还是没有感觉，那是你的一份 copy， 在里面过着良好的生活，你知道我的意思吗？就是说有人拿了你的 DNA， 然后去别的地方养成一个双胞胎，那个双胞胎过着一种非常棒的生活，你还是不知道这跟你有什么关系。所以我问你说，技术上就算可能，这个就你的主观的这个感知跨力啊上面，其实是完全没有关联的。就是说即使在黑镜里面这件事情做得到，那就是你的一个双胞胎过着非常好的生活而已，那你自己还是不会什么感觉，他可能偶尔给你写写信让你感到很嫉妒，但是常常不是什么很好的主意。对，所以我想我们目前并没有投入资源做这方面的研发吧。当然如果您有做这方面研发，我也没有什么这个意见。好，有一个朋友问说，智商180是怎么样的感觉哈？就是说我们知道在很多这个科学的研究上面，那个单位换算的错误常常会导致很不好的结果，像这个就是一个例子。我的身高是180公分，我的智商不是180，这都是以讹传讹的结果，它是一个单位换算上面的一个问题。这个单位换算上的问题，成年人智商真的是没有意义的。首先，我也是测验只能测到160，160以上是没有精确度。那二方面是说，你知道这一测验是测什么呢？就是给你一些数字，让你正着背、反着背啊，或者一些空间东西，让你转90度啊，正转90度、倒转90度啊，这些东西。你手机上面只要换7个 app， 不需要多，换7个 app， 你大概智力测验，成人卫视智力测验每一个题目，所有人都可以破表，都破表都没有问题。也就是说，在现在有手机的情况下，智力测验我觉得已经完全没有意义，因为它测的这些最基础的认知功能，刚好都是我刚刚讲人工智慧自动化可以从脑里切出去自动处理的部分。那不管就是说我能够背11位数字，你只能够背19位数字，那有什么意义呢？你就随便拿个手表，它讲9个数字，它就记住了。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在现在的状态下，不但成年人智商没有意义，可能智商这件事情本身都没有什么意义。因为任何人他只要善用他的手机或他的手表或他的电子设备，所有智商正在测的这些东西，他都可以自动的去满足去达成。所以我真的觉得智商没有什么意义哈。然后我智商真的不是180，我身高才是180。谢谢。但单位这个不要混淆比较好。然后接下来有一位朋友叫做辅大学费好贵哈，他想要询问说，想请问对于 AI 对未来产业影响
各科系可能会有什么影响或者是一个应用啊？我想最大的一个差别就是说，人跟学校的关系会改变。这我刚刚有说过，就是说很有可能是说你在某一个领域上面，你因为掌握了一些工具，所以你就可以出去加入这个社会，去不管做 NGO 的志工，去创业或去做任何这个经济活动。然后到某一个程度，哎，你觉得你需要学习管理的知识，你再回来学习管理的知识。然后到某个程度，你觉得哎，你需要学习更大社会学。知识，你再回来学习这些知识。那我们现在其实学位授予法已经开始有改变了嘛？以后大学可以念十年，就是在这样子的情况下去把终身教育跟大学教育，不要把它看成好像是两件事情，而是完全变成一件事情。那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觉得我们对于教育工作的这个看法也会改变。因为以前在教育工作的时候，常常是需要一个人，然后就是要教会几十个人，或甚至几百个。那现在因为这几十人几百人自己都可以彼此串联，自己都可以教自己，所以老师的角色慢慢会变成一个可能是价值的引导者，或者是可能是所谓身教，告诉大家说你在做一个 project 的时候你要用什么样的思路去进行思考等等，它慢慢会变成比较像 mentor 的一个角色。所以从这样子的角度来看，所有能够自动化掉的部分，连老师的这一份职业，好比说批改作业啦，这个小学要看四则运算有没有算对啦，现在都有 app， 你手机划过去全部都批改完成，这些部分就不会再花老师的时间。那老师的时间真的比较多，就是在价值的传递跟价值的沟通上面啊。有位朋友问说，美国新进来的所谓 AI 机器人律师，人工智慧自由行政是否真的能够帮助人类社会达到所谓的公平正义 ？AI 机器人是否真的能够帮助当事人达到最佳的合法利益？未来是否有 AI 法官或者 AI 检察官的产生？我想是这样，就是说我们现在 AI 大概三层啊，一层叫做 intelligent infrastructure， 就是最基本的。那这个东西就是好比像说Google Map 可以告诉你哪里塞车哪里不塞车，这种东西它完全是工具型的。那另外一个呢是有点像 Co-Pilot， 就是 Intelligent Assistance IA 的这个部分，它等于好像是你的副驾驶一样，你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它随时提醒你可以做什么样更好判断，要参考什么样子的资讯，帮你去找 reference 等等，但是判断的还是你。那最上面才是所谓的 Full AutonomyFull Autonomy 这一层的 AI， 目前除了它输出输入定义的都很清楚，像下围棋这种东西之外，其实绝大部分都还没有做到。我们大部分讲 AI 的时候都是在讲下两层的事情。那以下两层的这个应用 infrastructure 的应用 assistant 的应用，当然对于就是法律工作者非常非常的有帮助。你不需要在脑里去想说，哎，有哪些判例跟这个很像，或者是说你不需要去想说，哎，有哪些之前的这个法规命令跟这个可能有关系，这些部分大概都可以去做辅佐。但是实际在去做价值判断的时候，还是要人来做价值判断。所以第一个，它当然会出现，不管 AI 律师、AI 法官还是 AI 检察官，但是这些就像我们现在所谓的国民法官一样，并不是取代到法官，而是说他跟法官一起工作，然后达到单独任何一边做出来都能够比这两边单独做更好的判决的结果。这个就跟所谓国民参与审判一样，它并不是说我们以后就不要专业的法官了，而是说大家都因此更了解，哎，法律的这个过程，然后可以把自己的生活经验带进这个法律的场域里面，它可以让法律这个场域变成更 accessible， 就是大家都能够更接近或者更能够利用啊。有的朋友问说 ，AI 是不是会有自我意识？如果有的话，它该跟人享有一样的权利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问题。就是自我意识这件事情，它是从外面是非常难看到的。那大家可能知道有所谓这个哲学式的僵尸的这种概念啊，就是说它没有自我意识，它从外面看起来这个都有自我意识。那但是呢，因为自我意识这件事情难以去估量，所以我们现在像好比像说动物保护法，为什么我们只保护脊椎动物？或者是说为什么英国除了脊椎动物之外还保护个章鱼，或者是说很显然是哪个国家除了脊椎动物跟章鱼之外还保护什么虾子，原因就是说他们透过各种从外面的这个行为科学的这个研究的一个手段去发现到说，哎，它不但有短期内感受痛的这个痛觉，而是它有长期这个痛能够影响它的这个行为的模式，它能够去进行学习，而且它能够去认出说这个经验跟之前的经验的差别，它有 continuity。那因为有这个持续性，有所谓的认同，所以有所谓的 identity 是同一个主体。那之前的经验会影响后面的这个行为，他觉得说他不仅会感到痛，而且他会 suffer， 就是他会感到痛苦。那所以呢，像我就是不吃这些动物，然后但是呢，这个我吃蛤蜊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所以 anyway， 但我要讲的是说，不要造成痛苦这件事情，
它这个 bar 是比较低的，就是说它有没有办法有这样子 identity 的这样的意识。但是往上就是自我意识的这个部分，这个我们目前真的没有非常好的方式能够从外面去量，我们只能量它跟人类像不像。但是它用跟人类不像的方法有自我意识的话，我们现在没有一个很客观的方法来说服大家，这是目前的状况。如果在座有这个正在做心理科学或哲学的话，这是一个很好的研究方向。所以就是说我们目前很诚实的说，我们不知道，我们只知道他的这个思路，他的想法跟人类非常不像，但是我们没有办法用我们一般在判断动物权利或动物会受苦的方式去判断这个机器或者机器智能。那但是如果我们有一天找出了一个判断的方法的话，你当然可以就从这边开始立论说需要给他相同的权利等等，但是我们目前离这个还有非常大的一段距离。那目前实际的 AI 也离这种综合式判断也有非常大的距离，所以我们有两个很大的位置在这边。那好处就是说，哎，这是全新的研究领域啊，大家都可以投入这样子的研究领域去啊。有一位 SW 说，请问我是不是喜欢哲学？觉得哲学系是否还有在大学存在的必要啊？我当时在国中辍学之后，我第一批去旁听的课程就是哲学的课程。我记得我当时自己对维根斯坦很有兴趣，那是自学的，然后后来就旁听了，应该是康德嘛，然后胡塞尔、高达梅，然后反正那一边的，然后也旁听了所谓的心灵哲学，或者是所谓的这个唯物，就是激进的这个唯物主义啊等等这一部分。所以我自己觉得说，你接触越多的不同的哲学家的思路，越知道说世界上的各种不同的文化在做他的别的科学或者别的文学的研究之前是有什么预设在看这件事情，什么这个 a priori 就是先于经验的这些东西在看这些事情。那所以如果接触越多的哲学家或者去思考，我觉得对于理解更多的学门，它后面的那个脉络是越有帮助的。我觉得哲学对我非常有帮助。然后哲学还有另外一个好处，就是说不管他问我什么问题，我都可以扯一大堆。因为哲学家的特色就是说，任何事情你可以从正面、反面、合体等等的各种方式去进行论述。所以他对于人跟人之间沟通，你找到对方能够理解或听得懂的一种论述方法，我觉得也是非常有帮助。所以我自己是很推荐大家念哲学了，但很可能是因为哲学是我第一个在大学这个旁听的项目。有个蔡英文同学想要问说哲学怎么价值。那这个我想引用蔡英文同学这个当年在这个就职演说的时候，在两年前呢，他曾经说过一段话，他说这个在之前的台湾呢，民主是两个价值中间的对决，好像一边一定要赢了。但是从现在开始，民主必须变成多元价值之间的对话啊。那所以呢，这个要有一个不被意识形态绑架的一个民主。那这段话我当时听了非常非常感动，所以这个 values of 台湾这个复数型，我从那个时候就记下来了。就是说，什么叫做两个价值之间的对决呢？就是好像台湾只能有一种意识形态做主。当他做主的时候，其他人都不准讲话。那确实，台湾在威权时代真的是这样子。那但是，什么叫多元价值之间的对话呢？就是说，对同一件事情，你可以从各个不同的方面考虑，没有哪一个方面能够叫对方不要讲话。那在这个前提底下，我们才能够做所谓的社会创新。所以后来我去那个就是中执会跟这个蔡英文同学演讲的时候，我就说这个他的这个就职演说嘛，本来好像两个价值中间对决嘛，那政府好像中间那个绳子嘛，非常可怜啊，越扯就越薄了啊。但是呢，我们现在就是慢慢变成多元价值之间的对话，同一个社会问题，同一个创新，我们可以引入社会的力量、商业的力量、我们政府治理的力量、环境工作者对环境的这些力量等等，然后一起去把这样子的大家都可以接受的价值找到，然后找到之后再去找到大家都可以接受的解决方法。那这个是可能是一个 meta 价值啊，就是说对于多元价值的尊重，在这个尊重的过程里面可以融合之后又可以找出具体的解决方法来。所以之前大家问我台湾发展的方向的时候，我都说每年升高5公分哦，就是这样子来的。就是说因为台湾真的玉山每年升高5公分，这不是比喻，就是说因为我们在不同的板块中间嘛，上就有地震，那每次地震玉山就变高一点点。那所以重点并不是说在这个过程里面不同价值之间的碰撞，这个我们可能防震结构做得好就会好了哈，但是重点说在这个碰撞之后，我们能不能凝聚一些
些创新出来，那这些创新是对各种不同价值的朋友们都是有帮助的。那我觉得这个才是就是台湾价值啊。我只是回答这位蔡英文同学的这个问题啊。那所以这个其实就可以延伸下来回答说，大学应该学的深还是学的广？因为这两个其实是并不冲突的事情。你对有兴趣的事情，它有一个 reinforcement， 就是说你越学会越开心。但是呢，学得广的这件事情呢，其实就是在脑里我们的多巴胺系统，我们对学什么东西或做什么事情感到有兴趣。当你学得广的时候，你可以训练你脑里面多巴胺系统，对于碰到各种不同的东西，跟你本来经验越不一样，你越感兴趣。所以这个就是对广的部分的这个好奇心。那每一个部分，当你这样子越做的时候，你从那个角度回去看你本来会的东西，你又可以学得更深。那这两个广跟深，它是一个互相切磋的一个关系。你学得越深，你学得广就越容易；你学得越广，你回来你就可以学得越深。所以这两个并不是互相竞逐的哈，并不是互相拔河的关系，它是多元价值之间的对话。我发现总统这句话非常的好用。OK， 那 OK，GR 说。唐宏正委员好，请问对于 Open Data 利用应用的看法，认为这在未来的趋势是什么？ Open Data 它简单来讲， Open 的意思就是说你不只可以看，你还可以去做改作。那 Data 的意思就是说不只能看得到，机器也看得到。那 Open Data 的这个具体的应用，其实我们刚才已经讲了民生公共物联网的这个应用，这个应用其实就是 Open Data 一个非常好的例子。为什么呢？因为大家现在听到 Open Data 想到常常都是 Open Government Data， 就是政府资料的开放。但是 Open Data 在很多时候是 Open Citizen Data， 就是说是人民自己收集到的资料的开放。因为这样子的公信力当然是远超过政府自己做的这个公信力。所以当人民自己也能够做政府做的事情的时候，这个就是我们在剧里面有一句口号嘛，就是叫做不要问为什么没有人做这个，要先承认自己就是那个没有人。那意思就是说你就先去做，那做了之后呢，这个只要愿意分享出来，政府发现哎，这件事情真的很重要，那我们就会采取一个大步或者加入的一个态度，然后大家就一起做。那为什么这个很重要，是因为像现在我们光以空气品质来讲，一个地方为什么会有空气污染，按照它的党派的不同就会有不同的想法。然后呢，到底是境外污染源、固定污染源还是移动式污染源？移动式污染源里面到底是哪一个部分？到底哪些部分跟政策有关系，哪些部分跟天气有关系？你现在去问不同的老师哦，都有不同的讲法。那问题就是说，这些老师们各自不但 model 不一样，他用的 data 都不一样。那这个情况下，你要怎么做科学呢？你是没有办法做科学的。所以我们在民生公共物联网做法，就是说我们建立一个资料的平台，在国网中心，所有人包含民间的资料、学界的资料、私部门的资料，全部都放上去。不止空气品质，包含水资源，包含各种大气的，包含这个地震的这个就是前兆啊，这个就是不能叫做预警啊，速保的这个机制啊，那或者是灾防发生的时候，台风啊、桥梁断裂啊、供水供电啊，所有这些资料我们全部都放在同一个地方。然后任何人呢，他不只是 open data， 他也可以所谓的 open algorithm， 就是说他只要把城市码公开，他的 model 公开，我们就让国网中心帮他跑。所以他也不用下载这种海量的资料，他就可以直接这些重要资料在的地方就可以直接去做运算，运算完之后把统计的结果公布给大家。只有在这个基础上面，我们才能够去做不同模型之间的比较。然后呢，现在甚至有些无人机公司他很志愿去在我们这些测站上空100、200、300米去飞，去量高空的各个不同地方的这个污染，就比较知道哪些是境外，或者它跟风向的关系啊，这些有什么关系。所以在大家都在资料作为基础 database evidence base 这个情况下，我们来讨论公共政策，这样子就比较容易聚集到一个大家都知道说，哦，原来事情是这样，那这样子才会有一个蓝图。不然以目前的情况，就是每个人用一部分的资料加上一部分的 model， 那个部分其实非常难去做公共讨论的。所以我觉得 open data 这样子一个基础，首先就不只是政府、民间四部门都要来贡献。那二方面是说，我们要能够把这个变成接下来政策讨论一个依据，而不是只是选举要到了这个口水上而已啊。所以我们民生公共物联网这个空气的这个平台，你说不止一位候选人问我们能不能赶快在选举之前上线啊？那但是这个我是不会保证的，但是我觉得科学的这个重要性啊，社会对话重要性比一次两次的选举要来的重要。那我想这个也是大家都可以有贡献的部分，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看民生公共物联网。好，
最后一个就是 VR 在台湾市场聚焦于娱乐产业，如果要做医疗要做教育的话，如何赶上世界发展的一个步调。目前我很高兴跟大家讲，就是说台湾现在在 Mixed Reality， 就是在我一方面看得见大家，但是呢我稍微改一下我的眼镜的设定，空的地方就开始冒出人来的这种就是不是观落阴而是阴阳眼的这个状态Mixed Reality 的状态里面，其实台湾不管在光学显示在演算法的其他部分其实都是非常先进的，已经有很多人投入就是在医学这方面的工作的，我也看了相当多的 demo， 所以这部分如果大家想做这个题目啊，台湾有非常多公司在做这个题目，我们能够做的就是确保说我们在这边发展出应用，我们很快的去连接到国际上面的大厂，或者是说连接到国际上的开放源码的一个资源，然后呢确保说哎，全世界想要找到这种 solution 的时候，他第一个就想到台湾，然后就在这个团队里面跟大家借鉴，那这个是我们在不管是在亚细或者是在数位国家大概都会帮大家做的一件事情，但如果只想研发的量能的话，我觉得当然是非常强的，那这部分也可以跟台湾医疗协会这个多多交流，他们现在民间自己讨论的这个量能，我觉得在 Mixed Reality 上面是非常好的。我们是不是就准时结束了？那就非常非常感谢今天大家问题，然后大家问的都非常非常好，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郑伟今天的分享，还有大家踊跃的提问。相信今天的分享让大家在各方面都有了不同的见解与收获。那再次感谢各位今天的参与。最后活动进入尾声，最后一件事要提醒同学。首先就是大家请务必填写手中的回馈表，并缴交。